楚天青，我喜欢你。 楚天青，我喜欢你。我说，我喜欢你。我们才认识没多久啊。我喜欢你。和我们认识多久？和我们认识多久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在我看见你第一眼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确定我喜欢上你了。早在你认识我之前，我就已经深深的喜欢上你。 喂，顾南州，我到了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你身后。我没看到啊，你人呢？你往前走。顾南州，你又在搞什么花样？继续往前走。 你没事吧？你把我叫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这个？这就是个意外。意外？遥控器都在你手上，你告诉我要怎么意外啊？你别着凉了。哎呦我！